是实际的沙卡度，不是系出同源分裂的沙卡度，是第三势力出来了，它是一种看不见的力量啊！选举要选到令你的支持者感动，要的就是这个这米啦，承载许多国民党的包袱。一加一非但不大于二，一加一可能也不等于一了。你怎么知道八方来源呢？历史的偶然，这个历史的偶然会成为历史的必然。选战没有选到最后一刻，你怎么知道他看到他的目标？你要不要赢嘛？这就是战争。一样啊、哦，就是说，尤其柯粉，他们是用一个自发性的行动，而且有点像搞运动这样子在选举哦，历来是没有看过的。那所以呢，你看这些票是用民调可能调不出来的，它是一种看不见的力量啊、哦。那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就是说，这次在蓝绿媒体的一个夹杀哈、哦。还有甚至连你们的发言人上节目都遭到霸凌哦，对，说你就是女仆、哦、对，你就是仆人，然后就说很小很细微的事情他可以小题大做、嗯、啊，像赖清德家里违建，老家违建这个事情他们可以大题不做、哦嗯、这是严重双标。所以在这种蓝绿包夹的情况之下，白营能够自己走一条选举之路，而且我刚刚看到徐府你眼眶也泛泪了，为什么？就是说柯文哲要做一个会说故事的人，以前马英九就常被批评说他不会说故事，因为他说不出故事。嗯，选举要选到什么？选举要选到令你的支持者感动，而我觉得不管哽咽落泪，就代表说这场选举真的是辛苦，然后柯文哲带着他团队是背水一战。对，我觉得就是很多民众党的支持者他要的就是这个这米啦，他要的就是说我们随着你哥伦布航向新大陆，所以中间一度偏离航道。刚刚徐府有提到蓝白，现在你验证了嘛，蓝营所谓的要蓝白合，后面还追到君悦饭店，他都已经选赵少康做副手了，他还追到君悦饭店，他从头到尾从10月14号到最后君悦饭店破局，他还去踢馆，还去爆破，可见这是一个假戏。他想拉住甚至框住柯文哲，让他没有动力，然后好，如果把他骗进来，哎，杜阿后哦，那我可以要到他的年轻人票，中间选民，这都拢是汪博哎，好，结果不成，他就哇操哦，就来踢馆。那两个政党真的 DNA 不一样，是，那所以就很不一样的体质，造就出不一样的选举。那你是想真的，如果这时候他不要说他可以背阿北气球嘞，柯P还要被迫站上他们那个后动员来的动算，他必须要承载许多国民党的包袱。好、哦，当然就是说这样的话，可能是越选到最后，他可能就是我们常讲一加一非但不大于二，一加一可能也不等于一了，就是变像一个磁吸效应把它吸进去了。好、哦，那问题是民众党的主体性顾不到，你也不会看到现在大家选到。用这种方式在选，那种公民的力量出来了，我想这局中人应该感同身受。你怎么知道八方来源呢？没错，你怎么知道八方的那种好、哦、nobody 或者那种我们不叫侧翼，就是那种媒体人的力量好、哦、整个加进来哦，那个 YouTuber 好、哦、他整个慢慢走，就慢慢走，走到殊途同归了。不外乎就是你们的号召年轻人嘛，我们为年轻人争一个机会嘛。不是他们一出生就是蓝绿宰制的一个恶性平台，就是被迫吸收的那种假资讯、哦、所以中间选民也是长期没有人帮他们出一口气发个声，可是现在找到一个平台。所以我的结论是说，这次选举我虽然是36年的一个老记者，我也没有看到过2000年的时候啊，没有人看到阿扁是学习之旅很单薄哦、你别以为老李很厉害，一出手绝对会把老宋打下去。后面五栋房子出手打得很辛苦，宋楚瑜未必打得下去，我们是结果论英雄、3% 而已，3%的差距。对，我常讲一个故事，就是孙大千后来看到说、哦、最后就跟阿扁就是3%嘛，结果国民党还是用这种方式做假民调、哦、明明就没有到达30%，硬是要把自己做成40%，把跟宋楚瑜的角色
好、哦、一到一跟三名把他替换了、嗯、那你这样的两败俱伤，所以陈水扁你不管他怎么选上的，不管他多少票选上的，他创造了一个他自己都讲的历史的偶然，这个历史的偶然会成为历史的必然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带着他的幕僚以及自发性选民的力量，那一种是看不见的力量。2014年柯文哲不是展现过一次吗？哎，那时候虽然民进党离了，可是你面对的是连胜文呢、欸。嗯，他后来翻头回来一看，再回首一百年生了，发现柯P的打法跟他支持者所体现的出来的那种群众的魅力、群众的精神没有看过，他们还是用传统的战法。所以徐溥以前做记者的时候，他也跑过那种下面要交战哈。叫战，嗯，15场大型造势，将会18场，我压死你。而且他们的这个司仪绝对会说：“嚯、哦，现场狗板狼。”你看他们不管现在都在吹这个嘛，来8000，喊5万，再喊到10万，10万最后一天，当时4年前韩国就喊到，我就说他哈、哦、喊到90万，他后面一定会喊破100万。这个东西你看，结果论来讲的话，那个动员的力量，他没有感动。没有感动，他最后我们也以成败论英雄，他差距200多万票，你在那个势头上，你怎么会知道差距那么大？所以我是觉得，选票没有选到，选战没有选到最后一刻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3%的距离？有时候0.228%都小数点后面的距离。所以这次我们也在看，第一次实际上就像小丽袁星星讲的，第一次。实际的沙卡都不是系出同源分裂的沙卡都、嗯、是第三势力出来了。我们也像且看，不要看民调、哦、不要看那种假民调风向民调、哦、他们故意操作的民调，就是尤育农老师那三部嘛、嗯、内参不公布，完整的不看、哦、那个全市化的已经不能看了、哦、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突然冒出来的民调也不要看，他说2000年就是一个例子，国民党突然冒出10几家民调，每天给这样操作、嗯、所以证明23、24年来国民党只用一套战法，就是那个老套，能够吸引多少民意呢？能创造出多少奇迹呢？我们目前看不到。虽然结构性来讲的话，蓝白合破局，我们看这个赖萧目前好像很轻松在选、嗯哦、但是我们可以讲说，他的40%是稳固的吗？有60%的民意是对执政党不满，其中60%里面30%是强烈不满，甚至会影响，等一下我们会谈影响国会席次。那这股力量目前你没有体现过，你没有用选票来展示过，所以我们就看2024的这场大选最后是鹿死谁手，会什么样的一个结局。选举很多虚虚实实，虚虚实实、嗯、因为他们有一个，我觉得他们打得不错，虽然是奥博，虽然是烂招，但是我说打不错有一个点，他看到他的目标，你要不要赢嘛？嗯，那民进党也过去也常出奥博，对，说乱出烂招了。好，但是这个台湾价值我们不鼓励这样的方式，可是这就是战争，你怎么办？错，所以你用符合自己良心的方式，你做真民调，不管高低你都公布，你给完原始资料，好。告诉大家真相是什么，而不要被人家的带着走。没错。